26岁女歌手黛咪洛瓦特唱红《冰雪奇缘》主题曲《Let It Go》，不过却传出她使用过量海洛因，昏迷送医抢救。其实黛咪一直有使用药物的习惯，2010年甚至进入疗养院治疗。《冰雪奇缘》主题曲《Let It Go》红遍大街小巷，声音的主人就是26岁女歌手黛咪洛瓦特。不过现在却传出她使用过量海洛因，昏迷送医抢救。黛咪洛瓦特23日晚上才帮朋友庆生，隔天中午1点28分就被发现昏迷在好莱坞的住家，警方到场后将她紧急送医，疑似是因为使用过量海洛因。事实上，她过去也有使用药物的习惯，2010年甚至进入疗养院治疗。歌手黛咪洛瓦特，我第一次用骨科碱才17岁，我当时在迪士尼频道工作，跟几个朋友一起，他们介绍我用骨科碱，我有点害怕，因为我妈说如果吸食我的心脏会爆炸。画面翻摄 Larry Ford。 过去黛咪从不避讳坦诚服药、吸毒等身心问题，多次传出勒戒消息。童星出身的她，过去曾在迪士尼频道又唱又演。黛咪洛瓦特非常有才气，光是 Let It Go 个人 MV 点阅率5.6亿，迪士尼频道的 MV 也有6.4亿点阅。只可惜演艺事业好不容易做出成绩，却抵抗不了药瘾诱惑，一再勒戒，一再碰药，现在还跟外界失联，让粉丝很焦急。